38岁李多海发文官宣结婚消息，他称自己与 Seven 8年的恋爱长跑终于结束，将于5月举办婚礼，并表示会带着大家的祝福开始新的生活，尽到一个做妻子做丈夫的责任，相互相亲相爱，相濡以沫。随后李多海还同步到了自己别的社交平台，表示我的女孩要出嫁了。他出镜录制视频，表示自己最近一直在忙着一件人生大事，那就是结婚。因为我最近在忙一件事儿，也结婚了。在5月的婚礼的季节，我也将成为5月的新娘，我的未婚夫。反正我也早晚也要把他介绍给大家啊。其实他本人也说了，他很想跟大家打招呼，所以呢，我也想了想。大家好，哦，哎呀，是谁啊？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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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高兴见到你们。李多海也晒出了自己的多张婚纱照，图中充满粉红色氛围，两人牵手或者搭肩，甜蜜溢出了屏幕。祝福李多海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啦！